猫蒜仙药铺记事，来自狗人村的咳嗽老阿姨。你们猫人村是不是空气比较贵？我一进来，风就一直钻我喉咙。你不是被风钻，是你自己在生风。啊，我又不是鼓风机。让我看看你八字，能看出什么吗？壬寅癸卯，风木当班，你这辈子想静，身体都不答应。我这可是最近才开始的，一到晚上就来。现在乙巳年，金不够，金一弱，风就更嚣张。你这不是咳嗽，是风木在夜班加班。那我要不要吃止咳药？你不是不够药，是不够收。风太多，火太伏，要收要润，不是把声音按掉，是把门关好。你这体质3个字就好记：慢、润、收。白梨1颗，百合1把，少量脉动，一些陈皮、五味子。喉咙痒的加1片薄荷叶，不要太甜，早晚喝。那我什么时候会好？当你不急着说话，风就懒得吹你了。你们猫真的很会讲话。您好，我是中医命理师。若您对中医命理感兴趣，欢迎订阅关注，感恩。